向哦。台币就更不用说了，热钱流入，没错吧？对。好，这个观点非常重要。来继续第二。好，但呢，接下来也必须讲关键美元能不能续弱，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讲了这几个，但是还有什么？例如说韩元，例如说新加坡币。那最近刚刚是不是看到小可不管爱是美元反弹，可是人民币、台币还在走强。可是什么？你看韩元跟新加坡币最近就变得横盘整理了，所以我就说这是什么主动跟被动的关系，所以他们只能被动因应。所以呢，后续必须要看美元的强弱。但是你想，至少目前什么人民币跟日元的现象趋势不变。尤其是我们刚刚有看人民币嘛，我们在看一下人民币的线图，我跟你讲一个很重要的，差一点点深哦。我们特别请大家抓住的这个是月线。月线，你有没有发现人民币这段时间都被月线压住，根本都没有冲上去啊？沿着月线升哎，对，沿着月线升，没有啊。